我还以为是个怪物呢，这么大哇！哇！大家好，我是小米。这几天又是大潮哈，我又出来赶海了。看，刚才就发现了一个，这是啥？猫眼螺，还露着的。你看你这个熊样，说的好快。第一个收获啊！看一个海葵。呀！这种海葵很粗啊。你在睡觉吗？比刚才那个大多了。这是在睡觉吗？是。没办法，我在打扰你睡觉了。悄悄的趁他不注意。悄悄的给他来一刀是吧？再挖深一点。我们要摸到它。哎呦！你要用铲子挖下去。这个。哎呀！直接从下面铲断就行了。来！哎，等一下。好。你还是没铲。断了。这样子啦。嗨，一个好好的海葵被你弄成这样子。给它把水给挤烂掉了。算了，收了吧。朋友们看，来货了！一箭双雕。那里一个，这里一个。刚开始我只看到了这一个，小敏过来他看到这一个，哎呦，差点把它漏掉。哎呀，这么黑啊！看这个肯定大。比我这个大点。这个大。收了。哇塞，这个好大呀！还露着个屁股。哎走！哎呦！还想着吃水嘞。朋友们有没有知道的？为啥现在只有这个猫眼螺啊？因为天气太暖和了，别的东西都没有。是的呀。不知道为啥。有知道的朋友可以在下方留言。嘿嘿，我又发现一个。今天晚上你不行了吧？今天晚上我的眼睛视力不好了，加了个眼镜也不行啊。小家伙没多大，也行，收了。啥玩意儿啊？我又发现一个，这应该是吧？是。咦，全是猫眼螺，就不能给咱们来点别的东西吗？看看今天爆桶不？鸡屎螺一个，来。个头还挺大的。哎呦！反应迟钝。收了。我还以为是个怪物呢，这么大哇！我的天哪，跟昨天那个最大的差不多吧？小一点，跟你那个差不多。对呀，这么大一个。你差点错过了。我的天哪！过瘾，收了。我还以为是个怪物呢。啥玩意儿？应该是个，哎呦，小鼓包。小鼓包了。猫眼螺。今天晚上就来了一个大货。那个蟹宝宝，哎呦，你看。哇。调戏一下，哟。太小了，这小家伙。放过它，这里来一个。这一个大鼓包。呦！哇，这个挺大的啊。还在吃花蛤呢。2个大家伙了。收了。过瘾啊！我再调起来。走吧，小家伙，看一下这个是不是从那里插进去？啊，是，哎呦！个头也不小嘞。收了，看一下抓了多少了？10几个了吧，大小，还可以。这是什么螺？海螺啊！不要动它了。这缠着卵的哈，好漂亮。你看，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、7个、8个。你看，这种螺缠的跟叶子似的，你看好漂亮。放过它吧。哇，这个也不小哎。呀！又是一个大家伙，过瘾啊！看一下我们今天的收获哟，今天晚上的。哇，好大！海螺，还有毛蛤、猫眼螺啊，捡了不少呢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下期见哦，拜拜。